孩子都喂瑶瑶喝牛奶，不错不错，四个好哥哥。脱下来，脱下来，妈妈给你吹一下。我们是一群小小的羊，小小的羊儿都很善良。这狗狗鸡一直想吃妹妹手里的鸡，找不到机会下嘴。这鞋子到哪里去了？居住的灰太狼，虽然有时候没有太阳，只有羊村里有音乐，长长的跳跳地，多疯狂！白菜鸡毛菜，同心菜有麻菜，绿的菜白的菜。摇一摇，外面下雨了，快回来！这家伙下雨不知道跑回家的吗？